宝子们，今天咱来说说啊，在渐层这大家族里，这个蓝基渐层跟紫金渐层到底有什么区别？我们先来说紫金，紫金的后背啊是淡淡的奶茶色，整体透着金色调，我们也称之为暖色调，很温暖哟。蓝金渐层的毛色啊偏蓝，特别是后背一溜蓝，特别的明显，我们称之为冷色调。就这一个特征啊，就能把它们分清楚。还有呢，紫金渐层的爪垫是纯粉色的，粉嫩嫩的；蓝金渐层就算是12色，也是砖红色，不会出现粉红色。但是啊，说实话，甭管你选蓝金、选紫金，只要长得好看，都一样。你就看看我家这2只蓝金、紫金，就知道了。但是还有一种小猫咪，叫做焦糖色蓝金，它从外观上看着跟紫金，基本上是一模一样。但是在做基因检测报告的时候，有一个靶点是不一样的，就是紫金要求2份小 B 基因，但是焦糖色蓝金只有1份小 B 和1份大 B 基因。但是啊，它可不影响您饲养，养起来都一样，而且长得也差不多，挺好的，是吧？最后说上一句，近期有想看蓝金、紫金的宝子们，看看雪婷家，我家这一段可多了生的。